嘉宾谢驾，这也太丰盛了，这得赢啊！今天我先来，每样必须2口吃完，除我后我来。简简单单，上备。小战队又来了，软嫩中还带着一丝丝鲜甜。子弹头，竹节城，火箭筒，这么大一把，吃起来得多爽啊！这口太给劲了，这里还有一小节不能浪费，那就作为我的第2口吧。显得眉毛都要掉了。真香！悄悄给自己上升个难度，蘸点神仙料汁。这章鱼足一口一条应该没有问题。吃起来咯吱咯吱脆，实在太有嚼头了。这浓郁的海鲜味直接给我香迷糊了。你们知道这是什么吗？既有螃蟹的鲜香，又有虾肉的鲜甜。哇，这还带膏，这也太诱人了吧！好吃，就是太少了。下一个吃啥好呢？看了很久的大鲍鱼，蘸下料汁更美味。肉后肥美，不要太美味，越嚼越上头。大到有点嚼不过来。真是幸福的烦恼。这么大，不知道有没有惊喜？啊，是惊吓。先把海螺处理一下。这几竿子好解压。这么大的海螺肉，吃起来不知道啥味。咬起来好过瘾。大了果然更有嚼劲。还是想触碰又缩回的手，这你也要？给你，给你。再来一只，除了屁股不能吃的软壳蟹，鳃好像也不能吃。鳃也去掉吧。哇，直接在嘴巴里面爆汁儿，吃这蟹壳完全没有存在感。太省事了。汁水喷了我一脸。终于有位置可以停这辆大龙虾了，好像没啥简单的可以留给我了。长得太标致了，蘸点料汁更美味。章鱼哥，你今天有点难搞哦，费了9牛2虎之力才扯下来，赶紧多吃点，恢复一下。3口，我太难了，嚼了可够久了。今天没我事了是吗？搅得怀疑人生，感觉都吃累了。一看到这，大家伙干劲又来了。脱壳完成，良心发现了一下。我当嘉宾，你当蟹酱行不行啊？那个，这回一颗良心，不跟你好了。我只跟吃的好。感觉嘴里吃到30只小龙虾。